一会儿发生啥都别乱啊！啥意思啊？看我的就完了。哎，放手了，干什么？动了手了？动手咋的呀？你是房东？对，我房东啊。人家房子住的好好的，你为啥上今天就搬出来？这么着急？人家明天要住进去，我把房子卖了。等会儿，卖了？对，卖了呀。还有这事儿，这一天这事咋了？不是你卖，不是这事咋了？你租房子买卖不破租赁这句话听说过没有？听说过呀。听说过，人家有优先购买权，你要卖你得通知人家。我通知他啥呀？他有钱吗？他你他妈咋说话呀你？我咋说话咋的呀？我解决了，你给我过来来。不是没合了吗？有，我还有半个月呢，他非让我走。房子没到期啊，非让我走。哎，解决了。但是啥解决？短时间这房子可能住不了。那怎么办啊？住不了。对呀、啊，因为有合同的事在。哎，你家不你自己住吗？两个屋。你是你上你家将一将就呗。上我。别了。大晚上的不方便，我带他去酒店住两天得了。去什么酒店呢？老弟多大了，还跟你住一屋啊？你还得开两间房，得花多少钱呢？去你家吧，他家地方大也行，我加俩屋，我住沙发呗。就这么决定了。你这样，你在这等我一会儿，我就把车开过来。啊，走，你连着跟我过去。你咋在那说着呢？怎么样？生日礼物喜欢吗？哎，什么生日礼物？这房子我买的，怎么样？有病啊！人家住好，你买什么呀？我不给他买下来，他得一直在这住着，你还能有机会了吗？